好，那简单的跟大家叙述，就是分享一下我们现在反诈骗协会在做的事情有什么。第一个是都写在我们官网上面了，我们会做一个反诈门市的设立，从案件分析到处置，打造反诈生态圈。这个呢，意思就是说，我们接下来会设门市，全台设门市。那这个门市最主要用意是，好，如果你今天你你真的对一个项目有疑虑的话，你可以直接到门市问门市，我们会安排人员，就是会追金的人员去支援。那你今天如果真的有疑虑，你可以直接带着你的资料过去询问。那基本上我们会非常快速的生成一份金流图给你，会帮你去做一个勾选，说你这个可能符合了什么样子的样态。当然，它可能不会完整到说像出报告书这样子，但是呢，它可以非常的快速，直接让你知道说这个到底是不是诈骗。这个是门市最主要做的事情。那接下来呢，我们还会安排校园反诈讲座，这个已经有在安排了。那这个校园反诈讲座，就是我们会安排讲师到各个学校，去做反诈的那叫讲座，反诈的讲座。那因为我们会觉得说，今天其实很多时候，其实因为我们的观念没有一开始就被输入说什么样子的东西，它可能诈骗的风险就高，因为我们不会从小就说这个看到这个是诈骗，这个看到诈骗，很多都是我们如果是活王仔的话，我们可能会看到说什么卖货变啊，很多都是诈骗嘛，然后什么要官方认证什么，那个很多都是诈骗，要你可能收什么监理站啊，你有罚单啊，你要去填资料什么，这个都是诈骗。但是很多人其实不知道，尤其是年长者，甚至是说壮年、中壮年的人也可能会因此受骗。但如果说我们直接从根源、从学校开始去让大家、让学生们有这个概念的话，他长大，他本来就会，他就已经有这个概念，他甚至也可以回去跟他的爸爸妈妈说，跟他阿公阿妈说，这个是诈骗。我们直接从根源，从我们的那个小花苗，对不对？直接让他知道诈骗的样态有这么多种，什么裸聊的啊，什么买卖点数的啊，什么打工的啊，打工赚大钱去，结果被骗去柬埔寨这种，被骗去海外啊，这种很多诈骗，直接让小朋友，直接让学生，他们就知道这个东西，就可以大幅的减少被受骗的几率。那再来就是最近有培训，就是我们现在在做的事情。现在做的事情呢，就是金流课程嘛。那我们最主要为什么需要做最近有培训呢？第一个是，我们因为受骗的人数真的太多了，台湾是受骗的人真的那个金额太过于庞大。但今天好，我们越多人会追金流，是不是越可能可以有效的及时去阻挡说后续可能一个人被骗，两个人被骗，但第三个人他找到你了，他就不会被骗了，或者是同一个人他不会被骗到那么多钱，因为他身边有认识会追金流的，甚至是说，我们把课程推广出去之后，每个人都会追金流，他可以不需要帮忙做报告书，他可以不用产出报告书，他可以不用很厉害，但是他可以自己去检视说，这样子的投资的项目到底合不合理、安不安全，他的钱投进去了，到底是不是真的被拿去做投资的使用，他自己就可以知道。他就可以自己帮自己阻断掉他后续可能会被骗钱，他可能会被骗很多钱，他可能会遇到诈骗。所以这是我们最近有培训最主要的目标。那再来就是24小时的线上咨询。那我们有一个协会有一个官方 LINE， 主要是给大家做反诈骗的询问的。那这个呢，因为现在回复都是人工客服我跟 Afra 啊、子凯、CN 去做回复但是一定不可能24小时都有人顾在那边嘛，不可能我睡觉然后听到叮咚叮咚我就马上跳起来回复
回复那个受害者或是想要问诈骗的人的问题。所以呢，我们现在就开始在建立资料库，建立反诈标签库。那利用 AI，今天只要不管什么时候有人丢问题，AI 可以马上侦测他问的是什么问题，它直接可以用 AI 做回复。那好，我们工作时间到了，我们会去检视这些有没有需要人工介入的。24小时，所以就是可能就是有些人是半夜睡不着，然后滑脸书啊，滑 IG 啊，然后呢看到什么投资项目，好像很厉害啊，好想投钱，又等不到早上，等不到早上，他就只能寻诸无门啊，对不对？而且很少人的观念会去打165，发现蛮多的，就是大家直觉不会先去打165，165就是反诈骗专线嘛，他们会先投钱进去，然后呢领不出来，再来找你怎么办？或是这个看起来很像诈骗，我有把我的一些个人资料给出去了，那怎么办？其实很多诈骗165可以直接去做拨打去询问，他们都是专业有受训过的人，其实他们有些时候他们会比我们更清楚，而且像我们都透过讯息一来一往，可能会有文字上理解上的落差，但是通电话是直接对话，会比较能够抓到大家想问的问题。对，我觉得是这样，但是你打165并不会留个字啊，顶多就是他问，家猫在拆家，下烂拆家，开门吓死了。就是说，对很多人就是觉得说打165会丢脸，但能够保护自己的就是先做，不要觉得会丢脸，大家也不会觉得，没有人会觉得说今天打165就是一件很可笑啊，我怎么会被骗的时候，不会有这样子的想法，反倒会觉得说为什么不去问，这个问题比较大。对，那这大家看到这4点，最主要的这4点是我们反诈骗协会最主要在做的四个大重点。那我们反诈骗协会最主要的宗旨当然就是反诈骗嘛，我们的目标就是反诈骗，把诈骗赶出台湾。那我们起初呢，当然不可能完全100%阻挡，但是阻挡的越多，诈骗集团他们要骗台湾人的成本就要越高。那成本越高，他如果有其他目标，他就可以转移嘛，其他成本更低的国家可以骗，他当然就会慢慢的退出台湾。我们最希望能做到的是这件事情。好，那这个呢，主要就是目前反诈骗协会好棒棒反诈骗协会在做的事情，大家可以去官网看一下，可以去注册。对，那后续还有一些就是会员的部分，可以理解一下、了解一下。好，OK，那对，我们之后上课应该是在对，就是固定在台北，在大安那边。好，那我看一下，所以大家金流课都会，对不对？就基本上追金流应该那一 part 应该都听过了。如果都听过的话，我那个课程范例我就开旧的，开旧的。OK，那我们就开始上我们今天最近的课程喽。那一开始之前呢，还是要来做个免责声明。我先开头。
Hello，大家好，我是今天笨钱社群追金流课程的讲师，我叫小杜。那在课程开始之前，一样先来个免责声明。本团队仅提供教学与技术指导，学员依据本教学内容所制作之报告、分析或任何成果，仅为其个人观点或作业成果，并不代表本团队或笨钱社群之立场或意见。该等成果亦不具备任何法律、财务或投资上之证明效力。本团队对学员所产出之内容不负任何责任，亦不对其正确性、完整性或适用性做任何明示或漠视之保证。好，那在开始之前呢，我们要先让大家知道我们所需要用到的工具就是这个 JM。那我们会利用 JM 这个工具来做追金流，所以如果说你还没注册的话，课程之后要先去注册。如果要追金流的话，也需要这个工具。那它注册其实非常简单，这个网址的部分，这是官网，这个工具的官网。进入到这个官网之后呢，右上角点一下登录注册，这里登录注册，那你就可以选择用这些 Google 啊、Facebook、Line、小狐狸钱包做登录。好，那像我是已经登录过了，我是有账号的。那你登录进来之后呢，我记得好，登录进来之后往下拉，这里会有一个培训课程特别方案，480分的这个，点输入序号，把你的名字、姓氏跟信箱打上去之后，这个序号给它填上去，这个是免费480分钟的序号。那这个480分钟有限时哦，一个月内有480分钟可以使用。如果超过一个月没有用完的话，会归零。然后呢，一个月内把480分钟用完，那就是用完。那如果说还需要用的话，就是可以去买那个799 300分钟的这个可以用。就是说，如果你后续你真的想要一直去运用它的话，其实可以买这个799，然后这个钱好像是会就是给反诈骗协会用。对，因为其实光是买这一个系统这个工具的话，我记得一年还一个月就要100万，就它其实很贵，所以799 300分钟很划算，只是说要记得把它不用的时候就把它关掉，才不会吃你的时间。好，那兑换序号贴上去之后按兑换就 OK 了。按启动 JM 之后呢，它会跳出一个新的页面，这个时候才会开始计时。那好，这是注册部分。接下来480分钟还剩多少时间？怎么看？一样，先回到首页，首页右上角这边这个图像点下去，有一个个人页面。个人页面点击下去之后呢，会看到这个剩余多少分钟，这个就是你的剩余的使用时间。480分钟结束之后，就会需要再可以注册另外一个新的，不然就是花钱买那个300分钟的轻量版。这样。好，那进入到我们追金流课程的部分，我们会分成4个重点来讲。第一个是目的跟核心概念，再来会需要哪些资料，跟10分钟怎么去判断是不是诈骗，再来最后一个是我们要怎么利用前面的这些资料去生成一份正式的报告书。首先第一个我们讲到的是目的跟核心概念。追金流最主要的目的呢，其实是阻挡2次的大额诈骗。很多时候包含我自己开始也是，我会觉得说，我们今天追金流就是要追到可以调证的对象。为什么？因为我希望帮受害者把钱追回来嘛，可能就算10几20万，可能几万块而已，我也希望把受害者的钱追回来还给他们嘛。但是诈骗集团他们都叫诈骗集团，他们是一个集团，他们是非常有系统化的在做诈骗这件事情。今天钱一进去，他马上就打走。一进去马上转到其他地方去，分散成好几个钱包。其实相对来说，你要把钱追回来难度是有的，是不低的。所以说，
我们更重要的事情是直接帮受害者去阻挡他后续继续投入的钱，因为很多时候呢，既然说我们钱追回来的难度很高，但是为什么我们不能去阻挡说受害者他有意再去投入的第二笔、第三笔？他可能第一笔他只投个1-2万进去，他想要投入第二笔、第三笔，可能是10万、20万加码的时候，你直接把它阻挡下来，这样其实也是减少他的亏损，他可以只亏1-2万块，而不是亏到几百万的时候再来找不回那一笔钱。我们最重要的目的就是这个，我们没有办法帮受害者挡第一刀嘛，但是我们可以透过追金流去帮他挡下第二刀、第三刀，让他不要受到那么大的伤害。只要说一开始只是被骗小额的话，他后面他想要再站起来就非常容易。可是呢，当他被骗了很多笔，他可能还去贷款，还去把他的房子卖掉，做了很多可能他要用一辈子来还债的这件事情，他可能是很难站起来的。所以我们希望的是能够帮他阻挡掉后面的这些庞大的金额，就帮他阻挡下来。这是范例图的部分，大家都看过嘛？就主要是一开始诈骗集团一定会取信你，他可能会让你领一点钱，可能几十 U 多一点几百 U、100-200 U 这样，就几千块、几百块，让你觉得这个平台真的可以出金。不然就是说，现在遇到最多的是诈骗集团会跟受害者说：“我可以帮你出钱。”就是他可能会跟受害者说，要10万才能开会员，才能享有那种高报酬的投资的标的的策略的系统。他会说要10万块，然后呢，大部分的受害者都会说可是我只有可能2-3万好了。诈骗集团会跟他说，那剩下的7万我帮你出因为我希望你也可以赚钱，我希望我们一起赚钱嘛。他就会跟他说，剩下的钱我帮你出。甚至还有看过更扯的是，我帮你出30万的，就50万，然后呢，他说我帮你出30万，剩下20万你想办法，我希望我们可以一起赚钱。但诈骗集团就是这么可恶，他为了取信你，让你取信，让你把这一笔20万投进去，他会说他愿意帮你出30万。那其实他到底有没有出这笔钱？其实根本就没有，因为就算他一定不是打到你的账户里面去，因为他们通常都是他会骗受害者，他会给受害者一个假平台，他们自己的假平台让受害者去办，那受害者就会觉得他有他那个钱包嘛，他有注册，所以他会拿到钱包地址。那其实这个钱包地址的使用权还是在诈骗集团手上。那受害者看到平台上面的数字，有没有入金多少钱，还是赚了多少钱，浮盈多少钱，那个其实都是诈骗集团后台可以去控制的。所以说，今天说诈骗集团说我要汇30万给你，我汇1万 U 给你好了，他就直接把你打到那个平台去，他会说你把你那个钱包地址给我，我帮你转进去。其实他到底有没有转，也根本就没有，他就是数字调一调，他就会让你觉得他真的给我30万然后人好好他都帮我付钱了，应该是不会骗我吧？然后呢，你就傻傻把20万给对方。诈骗集团就是这么可恶，他们真的是为了钱，他可以就是做很多让你觉得这个路上遇到的人怎么都这么善良，这种感觉。有钱大家都一起赚，大家都是诈骗集团都是圣人，都会发圣光，都是菩萨，希望大家都一起赚钱。哪有那么好的事情，对不对？好，那目的讲完，我们目的阻挡2次大的诈骗讲完之后，追金流的核心概念其实很简单：第一个追钱，第二个追人。追钱追得到的时候追钱，追不到就追人，就这2个而已。那好，我们先讲追钱跟追人的差别。追钱就是今天你可以确定说受害者的钱流到哪一个钱包的时候，我们就会追钱。那如果说今天已经没有办法判断受害者的钱到底在哪一个钱包里面的时候呢，我
我们就会判断它是资金混洗。资金混洗之后，我们就会改成追人。那追钱跟追人它的方式不太一样。追人的话，我们会去看初始手续费跟多次初始手续费，还有它的这些手续费的主要来源跟交易对象。那不管是你在追钱还是追人，如果说有中心化交易所出现的话，就可以把它列入调证对象，请写在报告书里面，然后请警方去透过司法程序去跟交易所要这个注册者的账号，为什么他会收这笔钱，他到底是谁？如果这个是有机会把钱追回来的，如果说真的钱马上流进去，马上流到交易所使用者，然后呢马上去报警，马上去冻结那一笔钱，这个钱是真的有机会追回来的。我们追回来的案例就是这样，就是你们的初阶作业1那个是有追回来的钱，好像200多万吧，对啊，他是真的有追回来的，7万多 U 嘛，他就是很简单，钱从受害者进去到诈骗钱包之后，直接出到了OE 的交易所，的使用者，那这个使用者就可以直接去做调证，他接下来钱一定会进到热钱包，没有错，因为他要出金嘛，他需要透过交易所出金变成其他的币啊，或者是OE 应该不能出美金，它可以变成其他币，然后再卖掉，去做一个洗钱的动作。但是呢，它前面透过了这个使用者，这个使用者就可以直接去做调证，不需要再透过什么 hash 值去调那个热钱包，不需要直接调使用者。然后呢，迅速的话，动作够迅速的话，可以直接请泰达公司去把这一笔7万多 U 的钱冻住，然后呢把它销毁，然后再生成一批新的 USDT 还给受害者。但是这整个过程是需要靠司法程序的。我们最主要能够做协助的就是金流的这一块。我们把金流做成一份报告书，钱的流向流到哪里，哪些地方可以，哪些钱包可以让警方去跟交易所做追查，去做调证，是我们主要能协助的。但钱到底能不能追回来，不是我们能力所及的。这个还是要靠司法、法院、警方他们的速度。好，那追金流会需要准备哪一些资讯呢？第一个是受受骗过程简述。这个为什么会需要这个？有2个原因。第一个是，好，他今天他可能投入小额的时候，他就跟你说他觉得怪怪的，那他简单的跟你说他们的认识过程，他为什么要把钱投进去？其实你看到这样子的简述，你就会知道，这个就是诈骗。你甚至不用帮他追金流，你就可以直接跟他说，这个一定是诈骗。那他后面他也不会投钱进去了，对不对？那再来呢是，有些时候你会发现，受害者的钱包，他的手续费来自第三方，或是受害者的钱包，他如果不信，对不对？你就追金流给他看，对，就这样。受害者的钱包，它有可能是已经被系统标记诈骗。那为什么？就是通常啦，受害者会跟你说，他传给我一个网站，叫我去注册啊，然后把钱发到这里，那你就会知道，这个大概率是假平台，是诈骗集团的假平台，所以这个钱包很有可能也是诈骗集团控制的钱包，它根本就不是完全属于受害者的。当然，它的所有操作，它的什么手续费啊，它可能出入金往来会跟汇旺、会跟其他诈欺钱包有关系，这个就是正常的。所以说，一开始我们会需要透过受害者的过程简述、受骗过程简述去厘清整个资金一开始的流向。所以我们会需要收集这个东西。再来呢，除了受骗过程简述之外，还有另外一个非常重要的东西，有这个我们才能追金流。如果只有这个过程简述是没有办法的，我们一定需要这个。那我们这边其实有少放一个东西，叫做个人钱包，就是你自己转出去的钱包。那因为我们可以透过回追的方式去把受害者的钱包真正的钱包找出来嘛，所以我们这边就没有贴上去。
那大家应该也都会找自己的钱包吧？对，如果不会找的话，去看我们新手课程，新手教学有教怎么看自己的钱包。好，那这边的话，最主要是你的交易资讯。如果受害者他一定要提供交易资讯给你，你才有办法开始帮他追金流嘛。那他这个交易资讯里面需要包含的是金额跟币种，多少钱的什么币，再来时间是什么时候，什么时候转的，转到谁的钱包地址，那这一笔交易的 TXID 或 hash 值是什么？这个 hash 值只要正确，它整笔交易都是正确的，因为hash 值里面会记录的就是我们所需要的这些内容，所以说，金流上面如果透过热钱包转出，它可能金额会少个1-2U，因为扣掉手续费嘛。那我们这个时候我们需要核对的就是 TXID， 确认说这笔交易到底是不是受害者的。核对 TXID 正确的话，就代表这一笔钱确实是受害者他提供给我们的那一笔。好，所以很多时候我们比较快速的话，我们会去核对金额、时间、币种，然后我们通常会核对这几个，然后是不是确实到这个钱包。但更保险的方式一定是要核对 TXID， 或是金额跟时间可能有一点落差的时候，我们一定会核对这个东西。好，这个就是我们需要收集的资料。那再来，如何在10分钟内判断诈骗？这个我们就迅速带过，我们等下直接看他追完的金流图。这个呢，就是受害者他的受骗过程简述，当然就是透过网络交易的方式认识对方嘛，认识诈骗集团。那很多诈骗手法都一样，一定是他可能愿意花时间先跟你培养感情，他可能会花个3个月、半年到1年。我听过最久的可能是他们就是真的往来了1-2年，真的这么久，然后呢就开始慢慢的开始骗你钱。他可能这1-2年先试探说你的口袋到底有多深，到底有多少钱可以骗，然后骗个就是跟你互动个1-2年之后，你会觉得说这个人就是都跟你聊天聊这么久了，他应该是一个可信任的人。对，但是说不他可能好，如果说这个人我们之前遇过很多受害者都是他的资产有100-200，被骗了好几百万，那他花个1-2年赚个好几百万也很赚啊，对不对？而且他又不一定只骗一个人，对不对？他可能早上跟你聊，晚上跟他聊，他可以同时骗很多人啊，投资报酬率非常高。你工作一整年都还不一定有一桶金，对不对？对他们来说，他们觉得就是能够让你越信任他越好，因为你越信任他，你要把钱拿出来就越容易，所以他们可能花时间跟你聊天，然后呢，反正通常就是会跟你做，就是以骗感情为主啦，用骗感情的方式骗你的口袋的钱，这样，啊，基本上受骗都是这样，很多受害者都是这样子，都是透过网络交友，或者是现在很多也是那种台股的爆单群啊，台股的群组，那种很多都是基本上都是从脸书上面、Facebook 上面，然后呢会说哪一个分析师真的超准，然后可以加群组，一开始也都说不用钱，还有免费的课程他们也有免费的课程，还会发什么 Seven 礼券，还全联礼券，真的都会，还会送咖啡，这些都会有真的都有。他们会先付出一点，让你先得到一点甜头，然后你才会相信他。后续呢，他们报的什么股票啊，真的会准哦。说会什么时候会涨，什么时候要买入，真的会准。那为什么会准？他们可能也是可以跟那个叫什么证券的那个去买资料啊，买资料，对，内线资料，不然就是投资的那个证券公司，那个叫什么去了？突然忘记那个名字，但就是操盘呐、操盘的专业人员，操盘手买资料，付费买资料，然后对证券上操盘手，然后呢跟他买资料，然后再给你，所以你当然会觉得准。
啊，他准，你就会相信他嘛。那后面呢，他就会跟你说，哦，我们现在加密货币更好赚，通常都是这样，它的过程都是这样，从台股股票，然后呢转战加密货币，跟你说啊，可是你要办这个平台，他会给你一个平台，说你要办这个，再来你要加入会员，加入会员才可以开通，还会有什么 AI 帮你做操作，还是说你这样才追得到那个第一手消息，都是这样。从股票转战加密货币要赚更快，啊，你都觉得他这么准了，他讲的话你当然会相信。对，你不信，你会也会有80%信他，对不对？你对他的质疑一定会减少，过程都是这样。对，这个是加密货币这一块的。啊，我们刚刚前面讲的什么卖货币那个，就是骗你的账号资料，还有你的账号资料输入进去，他就直接把你的钱赚走，直接盗刷。对啊，对，像 KOL 这个就是看有没有良心啦。有些真的是他会开2个不一样的单，哦，对，就只晒盈利的，但他其实他等于是他开双向单，代表就他对冲嘛，他其实没有赚没有赔，但是因为他只会晒盈利的给你看啊，他不会跟你说他对冲，他也不会晒他亏损的给你看，那他就你就会只会看到他赚钱的那一面。就是很多诈骗手法，但是好，为什么这个又回到一个重点？追金流的重点就是诈骗手法非常多种，对不对？以后可能会有更多的啊，对，会推陈出新，会有更多种门新的没有看过的。那但是呢，他洗钱的方式不会变，他今天想要骗钱，他一定要有方式把钱洗干净，不然他这些钱也没有办法用嘛。所以他一定需要洗钱，而洗钱的方式都不会变，他就是一定需要有那些动作，就是我们接下来会讲到诈骗的样态，他需要有这些动作，他才有办法把他的钱洗干净，他把它领出来去做使用。所以就算他的话术包装的再漂亮再完美，他只要你一会追金流，他马上手脚就被你看破了。好，那这个的话，它就是总共有5笔，这个受害者啊，总共有5笔资料，整个完整追完，直接给大家看，我们就直接跳过咯，大家都会嘛，都会的话就跳过了。我找找，给我开出来都是作业范例，这个18181这个，但是我每次存的好像都不太一样，有个1.6亿的被骗，该不会是什么捐款潜逃吧？就是要盖庙啊，然后捐款潜逃之类的。宗教好像也很多是就是人心啦，人心有些就是嗯会抓，就是诈骗集团就是很会抓人心，他们肯定有学过心理学。对啊，不算，就是现金的我们没办法，现金的就只能透过直接去警调单位啊，算虚拟货币诈骗，但诈骗集团就是利用了人心，才会那么好骗。就是我是相信人性本善，是大家都是保持善良的。对，然后他们很会抓人心脆弱的那一面，很会刚好在你脆弱的时候出现，安慰你，让你依靠，你就会相信他。但偏偏危险的时候，就是这个地方，就是这个时候最容易受。嗯，对，人还是不要太善良比较好。
能这样说，人还是不要太残忍比较好，不要太容易相信人了。这个虽然很现实，但应该虽然说这样讲，它就是现实，就现实面确实是这样。不然我就是很容易相信人的那种，我会觉得每个人都是好人啊，对，但现实层面来说，就是会比较容易受伤。这个还是需要社会磨练。那好，我们看回到这个金流来看，它的这个钱呢，它总共分5笔嘛，可以看到它1笔流到其中一个钱包，剩下4笔流到另外一个钱包。然后呢，这5笔钱啊，它1笔是直接流到了这个资金混洗钱包，另外4笔是包含了其他受害者或是其他的钱，不一定是其他受害者，就是包含了其他金流一起汇到了同一个钱包，到这边去做归集的动作。那因为它资金混洗嘛，那我们刚刚前面有讲到，在追钱的时候，金流明确的时候追钱。那追钱的话，我们就是看交易明细；追人就是看交易对象。所以资金混洗，接下来我们就是看交易对象。交易对象我们就是要从它的这个地方，然后去选取。我们一开始，我想一下这个好了。我们一开始会先把所有受害者的钱包跟诈骗的钱包贴到这个地址上面了，它会自动帮你选链种，所属的链种。那币种的话，我们要自己去做挑选，看受害者他的受骗的币种是什么，通常都是 USDT， 再来就是 ETH， 通常是这几种。那我们这里就要自己去选取，时间范围就是受骗的那个范围。像这个受害者他就是2024年的11月5号是第一笔，到最后一笔是2024年11月23。那我们的范围就要选择这一段时间，把它其他不是它的金流先做一个简单的排除。好，好，那接下来你们可以看说，这个18181从受害者钱包到诈骗钱包的时候，它的金流是很明确的嘛，你是找得到受害者的钱的。所以我们这个诈骗钱包要找的时候呢，是点交易明细，追钱点交易明细，然后去看说这个18181汇入到这个钱包的时间是什么时候。那追钱追完之后，发现这个钱包它资金混洗了，我们不确定说受害者18181到底转到哪个钱包去，对不对？我们可以好简单看一下好了。18181是像这时候它会很多资讯，所以我们需要透过其他的方式去把别的东西筛选掉，我们不需要的东西去把它筛掉。所以这个18181是11月5号从这个诈骗钱包转到这个钱包的，那我们就看11月5号，一样是从追钱先看。11月5号的一笔，眼睛点开的这一笔，这个绿色是流入，所以我们先看流入，从诈骗钱包流入嘛，流入之后呢，发现它混了其他的钱，结果呢转出去一笔，他的钱包里面还有剩钱，所以我不能保证说，这个4万一定包含了18181，不能确定，因为他的钱包没有归零，他还有14000多，所以代表说，有可能受害者他只有包含了可能3000在这个4万里面，他可能还有14700多都是受害者的钱，然后呢，结果中间又混了一笔报案3进来，又转了一笔报案出去，这个时候他的钱还有剩18000多。所以我是很难去判断说受害者的钱到底是流到哪一个钱包去，即便他后面可能归零，但是他在前面的过程中他已经把钱先混掉了，我已经没有办法判断了，所以说这个我们就会直接判断它是资金混洗。那资金混洗，好，我发现很多人会误会一件事情，资金混洗不是代表说这个钱包就是用来做资金混洗用的。而是说这一笔钱在这个钱包去做了资金混洗的动作，但是我们除了这一笔之外，它还有其他4笔嘛，我们这4笔也要下去看它的交易明细，看它其他4笔有没有混洗。
如果没有混洗的话，那就要继续往后追钱，一样追交易明细。如果混洗的话，我们才会去追人，这是一个概念，就是额外补充的一个概念。我们要去看每一笔金流，而不是说，今天第一笔它这里资金混洗，其他4笔进到这里就是资金混洗，这是2个不一样的东西。好，那资金混洗的话，我们报告书来说，最主要会看样态。资金混洗其实有2个东西可以看，第一个是，好，我们看它这个是11月5号进来嘛，那第一个东西是，我看11月5号进来的钱到现在的钱。我前面这里不关掉，我就是看它金流流入之后，它的这一笔钱可能流到哪边去，这是其中一种。但是因为我们报告书最主要来说的是，既然它已经资金混洗了，我们已经追不到它的钱在哪里了，那我们就看说这个钱包它使用过程中，它最多钱转到哪里去，我们去看样态，我们就不以追金流为目标。然后呢，它这个是我们通常会看前5大啦，那主要还是会看资金占比。像这个它转了这个202笔多少钱？1400多万 U 转到这个已经被标记的钱包里面去，对不对？转到这个钱包，然后呢，第二个是这个800多万 U 到这个钱包里面去。那再接下来其实就是已经剩100多万了。其实，好，我们说抓前5大，但其实它这个资金占比落差已经很大了。你要不要把这个点出来，其实都无所谓。那通常我们会，它可能钱落差都差不多的话，我们大概就只会抓到前5而已，抓到前5。好，这个金流图应该不是完整的金流图，应该是我之前做到一半，然后把它关掉了，就没有储存的金流图。好，那我们就直接利用这个金流图来看 ，OK。好，那通常啦，我们会去资金混洗之后，我们会大概往后抓个1层到2层的钱包。如果说没有可以调证的对象，那就结束。如果2层左右没有可以调证，没有中心化交易所的话，那我们就会结束。因为你越往后越多层，它混洗的越严重的时候，你的钱会越模糊越难追。那你这个时候还有可能会往后个4、5层，还有中心化交易所出现，它的效力其实也不大，因为说不定受害者钱根本不是出到这个钱包。对，所以我们大概不管是手续费还是说资金混洗的对象，后续的出金对象，大概都做到1、2层、2、3层左右就差不多了。好，那我们就回讲义看一下，主要金流跟手续费都抓完之后呢，我们就要来开始判断说它有没有诈骗样态出现。那我们这边会提到5个诈骗样态，第一个是黑名单钱包。黑名单钱包就是它已经被系统标记成诈骗或是黑名单。那有被标记的话，就代表说它已经有被报警，有被通报过。那有被通报过，而且确实成立的话，它就会被系统标记上去。那既然都已经确实被标记上去，确实成立有这个事实，那就代表它就一定是诈骗。所以说，只要一看到有诈骗钱包出现，有黑名单钱包有被标记黑名单的话，那它就一定是诈骗，不用怀疑就是诈骗，直接跟受害者说它一定是诈骗。一定是诈骗，或是你今天你还没投钱，你今天对一个投资项目好奇，一看到他会给你钱包地址嘛？你用他的钱包地址，你可以不用不用多地址研判去查，你可以用单地址，可以用浏览器。它的对象只要有这种诈欺钱包出现，它就一定是诈骗，绝对不要投钱。再来第二个是48小时内将资产迅速转出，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我记得这一笔是1.23，对不对？同一天哦。8181，同一天，下午1:24:57的时候，他就转出去了，他就从这个钱包收到钱，才23分，1:23收到钱
24分就转出去，不到2分钟的时间，他就把钱转出去了，就是符合了第二个48小时内将资产迅速转出。为什么会需要做诈骗集团会需要做这个动作？最主要是因为他们怕他们的钱被冻结。今天只要受害者一发现，及时发现，他马上去报警，警方是可以迅速透过司法程序，马上把他的钱冻住的。那只要他转出的不够迅速，他就越容易被追到钱，越容易被追到金流，马上就会被冻结起来。所以他们担心他们的钱被冻住嘛，所以就会赶快把钱一直转走，一直转走，转得越快，能追查的那叫什么？追查的难度就越高，转得越快，追查的难度就越高。好，那再来是手续费来自于不知名的第三方钱包，被追到的几率就越低。手续费来自于不知名第三方钱包，或者说手续费来自于第三方钱包。正常的交易的使用者，你如果用白币，那你的手续费基本上都是来自于白币热钱包，会来自于一个没有任何标签、没有任何中心化交易所标签的钱包。正常的使用状况一定是会有热钱包、中心化交易所热钱包帮你付手续费。那为什么会说这样就不是诈骗样态？为什么会说来自于不知名的第三方钱包，或是来自于第三方钱包是诈骗样态？那为什么你的钱包会是中心化交易所帮你付手续费呢？因为正常状况下，你的手续费是手续费是由交易发起者的那一方付的，就是我要把钱转出去，我要付手续费嘛，就跟你银行转账一样，你把 A 银行的钱转到 B 银行，你要付手续费啊，你要付15块、30块的手续费嘛。那在加密货币也一样，你要转账，你就是要付手续费，只是不一样的是，你今天你转台币，你付的就是台币手续费，但加密货币不一样，是它每一个代币有每一个所使用的链，那所使用的链由它自己当做手续费的代币，像 TRON 这个创链，它就是用 TRX 当做手续费来支付。那创链呢，我们在上面可以转 U 嘛，可以转 U 出去，但是它用的手续费就是 TRX 而不是 USDT。那正常的使用者，我们通常身上不会去留 TRX， 所以说你如果用交易所转账的话，你身上会有 U。那如果你没有 TRX 的话，当然最快的方式就是交易所帮你付 TRX， 跟你收 U。他跟你收1块到2块的 U， 然后呢，帮你把这些 U 转成 TRX， 帮你付掉，对，其实就是这样而已。那为什么会说这是诈骗样态？为什么说不知名的第三方付手续费就是诈骗样态？因为你如果是正常使用者，用中心化交易所，你的手续费来源就是中心化交易所热钱包嘛。但是呢，他们很喜欢用的一个东西叫做不用 KYC 的钱包。那不用 KYC 的钱包，它的所有的出入金，它原本如果它里面要把钱转出去的话，它就一定要有 TRX， 对不对？但是受害者他本身就是对于加密货币这一块他不了解，甚至原本我也会觉得说，在做区块链的教学这一块之前，我也会觉得说，那我手续费就是 USDT 啊，因为它上面它的交易记录上面它手续费它就写2U 嘛，所以我会理所当然我会觉得，那我付的就是 U。一般人根本不会发现说不对，其实是付 TRX， 所以他不会去准备 TRX。那当今天你是用一个你说冷钱包好了，你也会需要付手续费。那这个手续费你本来钱包里面就应该要有，但很多受害者他并不会有，因为他不知道，所以诈骗集团为了省事，为了讲求效率，他会直接帮受害者付掉这笔手续费。怎么付？就是从其他的钱包转 TRX 到受害者的钱包里面去，让受害者有办法把这笔钱转出去。所以这个呢，这个就是所谓的其中一个诈骗样态。
那我们就可以看到这一个案例，它的手续费黑色虚线这个箭头的这一条就是手续费，可以看到这个诈骗钱包啊，它的手续费是来自于这个投资诈欺已经被标记的黑名单钱包。那这个混洗钱包也是来自于这个投资诈欺钱包，这个诈骗钱包第二个也是来自于投资诈欺钱包，而且他们的手续费，他的手续费来源又是他，他的手续费来源又是他，所以这一个金流很明显的看到，他们光是手续费就是同一个集团所作为，最主要的提供来源是他。那这个就很明显是诈骗样态，因为正常状况下一定不会有这样子的样子的金流发生，所以看到这个状况就一定也是诈骗，一定是诈骗。好，再来第四个断点洗钱行为。这个断点洗钱行为有分成两种，都可以叫做断点。第一个是从 A 钱包转到 B， 然后 B 再转去 C、D、E， 分散掉其他钱包去。然后呢，另外一个是 A 到 B，B 到 C，C 到 D，D 到 E， 就是48小时转出。因为呢，为什么要做断点？它只要断点做的越多，你的追查就会变得越复杂，你要追的东西就越多。所以很多时候诈骗集团像出借作业的那个就是太懒惰，他就是一笔全部转出去，直接出金，所以他很快就被抓到了。但是很多诈骗集团是他会拆分掉，然后再混在一起归集，然后再拆，然后再混其他人的钱。越是这种状况，你越难追查。你如果要一笔一笔去把它调出来追，你的金流图会变成蜘蛛网，会变成烟火，会变得非常的复杂，可能追到后面你自己在追什么也会搞不清楚，这是有可能的。像我之前我们一开始在训练的时候，我们都是做详细版的，那个时候就会很需要开一个记事本，去把那一笔钱什么时候转出去，转了多少钱都记录下来，因为只要不记，它有时候一转就是好几笔，你要一笔一笔去看。像我这种金鱼脑，我会一看完就忘记，所以一定要开记事本去帮你辅助你去追金流。那只要拆的越多，你就越麻烦，你要花的时间就越多，对不对？然后花了很多时间又追不回来，你会觉得这样追起来很没有意义。所以诈骗集团就是很喜欢做这种事情，他只要拆的越散，转的越多层，藏的越深，你就越难追。所以这个就是诈骗样态，而且正常状况下，我们不太会去 A 转到 B，B 转到 C，C 转到 D， 然后 D 再转到 E。如果你都是目的都是要转到 E， 那正常人他只会从 A 转到 E， 他不会透过中间这么多的钱包，然后再转到最后那一个钱包，也不会一个钱包去分散到非常多的钱包里面去，这个都是正常人不会做的事情，只有诈骗他们要洗钱才会做这样子的事情，所以看到这个呢，有洗钱行为也是诈骗。最后一个是使用高风险的钱包，高风险的钱包我们这边看的是不需要 KYC 的钱包，因为他们的建立非常容易，他们只要有信箱有人就可以注册，他完全不需要身份证，需要护照，换了就过。那这种钱包呢，它就基本上是免洗钱包，它可能甚至说这个个案，我就新办一个新的，另外一个个案再办另外一个新的，因为太好办了，它也不需要 KYC，10秒钟就办完，所以他们很喜欢利用这种不用 KYC 的钱包来当做诈骗钱包去做洗钱。那这些钱包包含了mToken、BitPay、Trust Wallet、Wonbit， 还有很多很多不用 KYC 的都是，小狐狸钱包也算不用 KYC， 只要打账号然后给你助记词那种都是。好，然后再来呢，另外一个是汇旺交易所，它是柬埔寨的合法交易所，但是它只有在柬埔寨合法。它最主要在做的事情是在做洗钱，就是把收到诈骗的钱之后呢，把它洗成干净的，再转回去给诈骗集团。那正常状况下，一般人把钱
正常状况下，一般人是绝对不会把钱转到汇旺的，因为转到汇旺之后呢，他的钱就领不出来了，他的钱就领不出来，除非说哦你有勾结，有利益往来，他可能抽成，所以他才会把钱转过去，然后汇旺才会把钱转给他嘛，不然正常人他是不会把钱转到汇旺的。好，统整一下，总共5个诈骗样态，第一个是黑名单钱包，第二个48小时内将资产迅速转出，第三个手续费来自于第三方钱包或不知名的第三方钱包，第四个是有做断点洗钱行为，第5个是使用高风险钱包。这5个都是诈骗样态，重点是只要出现其中一种，只要一种，那它就是诈骗。只要一种就是诈骗，所以不用说哦，我今天要集满3个才有诈骗，是只要一个就是，所以你只要看到一个，你就可以直接跟受害者说，你看这个就是诈骗样态，不要相信他，不要投钱，赶快去报警，就做一份报告书，让他赶快去报警，越快发现受骗，越容易追得到钱，越容易追到钱，越容易越快速的去报警。然后报警之后要积极的请警方去做这件事情，去帮你追钱，要积极，对，就越容易追到钱。你越消极，因为警方通常因为钱不好追，所以警方其实会比较消极一点。所以如果你报警的话，要积极的跟警方去做对接，请他们一定要帮你处理这件事情，对，不然很容易，因为拖着，就是司法的效率本身就比较冗长，所以再拖下去，他钱又转走了，可能跟一开始我们出给你报告说，现在他刚好，金流还在这个地方，对不对？有可能可以用泰达，请泰达公司去帮他把钱冻结起来，可是他又转走了，那他的 hash 值又不一样了，你就又调不到，又要再追一次新的，才有办法去做。可是警方他不会追金流啊，他们还没有学过这套系统。那你又要再回来找我们，就是一来一往过程中，你可能追不到钱，他可能就把它洗掉了，这也是有可能的。所以，对，速度越快，你能追回的几率越高。当然，如果他有出到中心化交易所，那几率就又更高。好，那讲完前面4点，最后一个如何生成报告书，这个快速的带过。首先，你需要收集资料，那这些资料呢，最主要是要用来填入在我们的表单里面。你需要收集受害人姓名、案件的类型，它是感情诈骗还是投资诈骗，还是什么网购诈骗，还有受骗的过程简述，跟他受骗的时间范围，跟他的交易记录，还有投入了多少钱，跟对方还想要叫他再投多少钱，但是他没有投入的钱的金额都需要收集到。那把这些资讯呢填到我们的表单上面，这个 Word 档都在我们的 Classroom 里面。我们 Classroom 呢，等一下会发那个 Line 的社群给大家。那课程会在记事本，就作业会在记事本里面。那这些档案全部等一下会提到的档案，包含训练 GPT 的档案都会在课程里面，就是那个作业的课程里面。好，那这个表单填完之后呢，就把它变成 PDF 档。PDF 档，那它就是我们就称这个档案叫 A1。然后再来，我们总共会需要绘出3个 PDF 档 ，A0、A1、A2。那我们前面是 A1 嘛，那接下来要制作 A2。A2 的话呢，我们需要回到这个金流图上，登出了，没关系。左上角有个导出，点下去之后，这里点确认，它就会帮你导出一张图片。图片请麻烦用小画家或其他的图片编辑软体，帮它用矩形或圆形去拉出文字，帮它标记诈骗样态。诈骗样态我们只需要标记4种，除了第4点之外，就是除了断点洗钱行为之外，其他的4种要标记在图片上，可能是黑名单钱包，或是迅速转出资产，或是手续费来自第三方，或是使用高风险钱包。把这4种，如果它上面有的话，
你就把它标记上去。断点洗钱行为不用。好，再接下来图片导出，编辑完之后呢，我们要导出 hash 值。hash 值的话，点钱包，点这个金流。点金流之后，它左边会跳出这样子的交易详情。如果说，今天你点下来之后，它就是符合你这一笔钱，就是你要的这一笔金流的话，你就直接点导出，它就会帮你下载一个 Excel 下来。那有些时候系统它可能会有非常非常多笔，你就需要点进去，点这个 hash 值进去。等一下哦。好像这个是超多笔的，像这个一笔好了，它可能跳了很多笔，但是因为它金流只有一笔，你可以透过金额去缩限它，你可以只打18180到18182去把这笔拉出来。但是像这种你有4笔，时间都不一样，金额都不一样，然后它又跳这么多资讯给你，你就是点进去找到你要的那一笔，眼睛点开的那一笔，点这个 hash 值点下去，它会跳到浏览器右上角有一个导出，直接点这边导出。导出之后呢，把它打开，它会因为它是用浏览器导出，它会连 TRX 连手续费这一块都一起导出，所以要把 TRX 删除，只留 USDT， 然后储存，这里都储存成 Excel 档就可以了。把所有的金流每一条都导出，导到什么地方呢？导到资金混洗钱包的这一个的前一个。所以这里是资金混洗，对不对？它的前一笔，这里都要导出这个1，然后这4笔，然后这个1笔，这里4笔，全部总共10笔金流的 hash 值都要导出。导出之后，你现在可能会有几个档案嘛 ，Excel 档案。接下来就是做训练 GPT。训练的方式，这个文字啊，都在我们的 Classroom 里面，我们都有附上。那你就是照着我们说要给他什么档案，给他哪一个文字，给他就够了，他就会记录你所需要的东西。他记录完之后，你再把刚下载下来的那些 hash 值的 Excel 档全部丢给他，一次丢给他，他就会整理好时间、交易哈希地址、接收地址跟金额币种，整理好给你。然后你再跟他说给你 Word 档，这样就可以了。这样就可以了。那名字标题的话，就看个人要不要改，因为其实无所谓，没有差。好，那这是 A2 的其中统整，就是 hash 值的统整。摘要就是摘要，不一样的就把它分开。那这个是 A2 的其中一个部分，就是诈骗样态分析。文字叙述给他之后，他会先统整起来，他先记录下来。记录完之后呢，再把我们刚前面是有画了那个导出编辑过的图片，把它丢给他，然后一起附上说它有什么样态。像这个，它有135就是黑名单，使用高风险钱包，跟手续费来自于第三方钱包。它这一张图这个案例有3个样态，这3个样态，它就会把这3个样态整理成文字档案给你。好，那如果说它过程中有提到这个地址啊，你们要去核对一下，它有可能是错的，也有可能就是几个数字是错的，这个你们要去核对，到时候做报告书都要确认清楚。好，这个是 A2 的其中一个部分，最后一个部分。好，那我们刚那个 A2 啊，交易明细汇整，它会长这个样子，钱包交易明细汇总，然后一直到这个，它会是一个表格。那它是 Word 档嘛，所以我们这个前面呢，要把我们编辑的图片丢上去。那表格的最后面呢，丢上诈骗样态分析，把这个复制下来，诈骗样态分析给你的文字复制下来，贴上去，这样才是一份完整的 A2。这一份完整的 A2 把它汇出成 PDF 档。好，那最后我们就少一个 A0嘛。A0的话，一样训练 GPT， 训练好该有的文字档案丢给他，训练好之后呢，
把 A1跟 A2再丢给他，丢给他之后，他会帮你统整成这个东西，有案件背景与被害经过，有闭留追踪与协助，有附件资料，这3大标题、3大点，他会帮你整理出来。整理出来之后呢，就把它汇出成 PDF 档，这就是 A0，这个 Word 档就是 A0。最后一个步骤，合并 PDF， 把 A0、A1、A2 合成一个 PDF 档。这个 PDF 档的合成网址一样附在 Classroom 上面，利用那个网站就可以把你的3个 PDF 档汇整成一个，那这样就是一份完整的报告书了，这样就可以寄给受害者，让他去报警。OK， 有其他问题吗？没有，大家都是自由生。讲一份讲义，讲那么快也是要1个半小时啊！真的假的？跑光光了？没关系，没关系，大家放假了，开开心心上假去。谢谢你，哎呦，你们都太甘心了，贴心。对，暖男们，难怪我这么热，太暖了，一直流汗，暖到我了。没有，是105度。85°C 不够，105度。诈骗钱包金额进去之后只有出金，出到剩几十 U、100多 U， 再进去一笔钱，也不会当混洗，不会当混洗，因为基本上的钱都出光了。是哦，啊有上去吗？有上去再下来吗？他就直接 Q 下去，没有上去就直接下去。行哦，行哦。好，那 YT 的部分一样，我先做下播。如果有任何问题的话，一样到我们 DC 群做发问。然后呢，社群连接我会发在 DC 里面。